我们一整天就是厘清了一下，就是我们之后可以用什么方向去，就是把 GDP 的专案带到学校里面。然后因为早上时间比较少，所以没有讲得很清楚。就是我们现在目前已经已知会带去学校的专案，目前有就是 CoPass， 然后跟线上九种，然后跟地理资讯跟地图，然后跟维基百科，就是这四个是我们目前就是找到比较被一般大众所知道，然后它的概念比较简单的一些专案，然后我们觉得它是可以比较容易把专案里面的一些概念拆解出来，把它变成一个高中生或大学生可以容易理解的课程，然后在学校里面教学。例如说COVID 真的假的，他们就不需要让学生实际的会写程式或者是会建构一个系统，而是就是让就是 COPAS 的人进去里面教学生，就是什么是假讯息，然后假讯息是怎么产生的，以及怎么去对抗这个假讯息，然后以及事实查的是什么，就是从这些简单概念开始去教学生做这些事情。然后线上就松就是实际的带学生做一个直播课程这样子。所以其实我们临时小学校今年进去学校的目的是主要有一件事情是希望可以把今天像大家来大松的这个环境带到学校里面，让更多人可以去体会就是所谓的开源协作是怎样的一个事情。所以究竟要怎么样把这些元素拆开来，然后原封不动的复制进去学校，就是蛮大的一个挑战。因为就是环境完全不一样，然后里面完全是纯学生的环境，他们不一定听过 GDP 是什么，也不一定知道这些东西是什么。对，所以我们今天就是稍微讨论一下我们之后可以有些什么样的课程。然后其实我们一开始的假设是就是希望可以让，就我刚才说的，希望可以把 GDP 的概念以及就是开源协作的概念带进去学校。那到底要怎么样做呢？就是今天我们有稍微再去，就是今天有入课的伙伴，他们就是去跟一些坑主讨论，就是如果他们的坑进去到学校里面的话，可以变成什么样子。然后以我们这次3月会去台南的为例，就是很多学生他们会写 C 加加跟排程，然后我们就在想说所以学生会写 C 加加跟排程，然后可以在 GDP 的专案上可以帮得上什么忙嘛。然后实际上大家觉得好像就是还好，所以这个就是我遇到的第一个困境，就是真的就是我们很一早开始就知道的事情，就是其实学校里面教的资讯课程跟现实社会会用到的资讯专案有一段落差，所以我们要怎么去补足这个落差，就是可能是之后的一个蛮重要的事情。所以就是然后今天问了几位坑主，大家的建议其实就还有一个方向，就是既然就是真的大家在技术面就是有落差的状况下，那我们还是回到就是从议题或者是学生有兴趣的方向入手。所以其实我们一开始设定的那四个课程是有迹可循的，就是那个是比较，因为我们一开始就是不敢让学生就是那么 hardcore， 所以我们就是要希望他们就是就来，然后引发他们的兴趣这样子。所以我们之后也会就是往这条路去迈进，就是我们希望一开始是希望先引发学生的兴趣，然后其实是希望可以让学生接触更多的议题。所以还是会希望就是大家如果有兴趣把自己的坑啊，然后变成一个这样的课程，然后大家可以来想想看说你的坑如果我要进去到学校里面让学生来加入你的坑的话，应该要把它转成这样的概念这样子。这就是大概今天的内容。然后我们小学校下次的小松就是会在那个2月20号，所以有兴趣的话我会在那个 EDU 的channel上面再跟大家说，然后大家可以再来，我们再继续讨论这件事情这样。谢谢。